那你那个他跟谁跑了？还能回来吗？说是跟他的初恋，当时我也没找着。他说那得算小伙子，这种情况的话要算小伙子呀，家人们呢？你是黄金呐？那你看你不跟我论斤来的，我就是这不啊？行，我觉得的话，那二手的咱咋的，带个闺女呢？行个三角搂子也行啊你顺杆就爬，顺杆就上啊你能，我就给你一回机会，我别给你机会你不中用。能相的话，是我跟小哥相也好啊，还是说底下女嘉宾跟他相也好啊？指定是轮不到你，这轮得着你这骚逼的呢。刚才你他妈上来，你说哎呀给点就行，意思就拉倒。完你张嘴你舔大逼脸，你要他妈12万块钱呢？找一位小姐翻着玩都够玩的了，家人们。你不赖用我大哥说，你几手逼的不是你几手帮你不到吗？啊，我不管你领不领证，你得着了吗？啊，得着了？不是，你就挨着了，那肯定的呀。就过上日子了呗。对，就同上居，那也不算结婚呢，那你没领证啊？那不就搞对象吗？那孩子都生了。还有孩子，你就属于是上车了，没检票，车婚礼都办了，就是说以前农村结婚早，然后女方岁数不够，一直没领证那时候。我操，大哥，那你捡便宜了你这赶那他半拉大小伙子未婚了，那啊同居了有孩子了，就是差个证这一块儿。对，那用啥黄的呀？他跑了。他不跟你过了？对，就是那天早上起来之后就跑了。你看这烧的糊不糊？你说让人歘一溜13圈给人生个孩子，完最后他还跑了，那你那个他跟谁跑了？还能回来吗？说是跟他的初恋，当时我也没找着。他说那得算小伙子，这种情况的话要算小伙子呀，家人们呢？那你那孩子多大了？孩子今年6岁半了。跟你呢还是跟他妈呢？他妈跑了跟我呢吗？一扔下啥都不管了啊，就自己那个啥都不管了。那我想问一下，他那个孩子他爷奶帮照看呢？那不然这肯定得帮着照看点，不要不然呢我自己也捂着不过来嘛。行，小伙他吧。那我想问一下，那男孩女孩啊？男孩。不是，那你就是没领证，你给那媳妇过彩礼了吗？过了，婚礼都办了。娶媳妇花多少钱呢？头婚呢？当时花了15个。你这土鳖不家人们呢？那你没领证，你就过什么去？那跟你在一起过几年呢？在一起的话，我俩那个过了能有4年多。就是那个啥，扯过4年的。哎，扯过4年，花15万，我的妈呀！要不说你们这帮老爷们这钱他妈好挣哈。那我想问一下他，是不是他压根儿他就拉帮套？我想问一下。没有啊，你以前名声挺好的。那你那个啥，大哥，你现在单身多长时间了？单身到现在4年了，快5年了都。单身到现在5年了，这5年跟他离了之后，不是跟他黄了之后也处没处过呀？处过吗？那能不处吗？处几个呀？处仨。霍4年也值了，霍4年15万的话，4年1年够4万块钱呗，4万块钱生个孩子，还给他留个后。那你那个啥，那个大哥，我问一下，找对象的话，找个2手的一组一挂的，带一个那个能接受了吗？那我也是这条件，反正。你也带一个，你也能接受他带一个，男孩女孩有要求没？那没要求啊，这玩意那人带着，那还能要求人性别吗？你这经济水平咋样呢？还中是吧？你一年收入，你是干啥的？农村种点地儿，养点牛啊，种地养牛的。这2年也不算是特别好，是吧？对，就种了20多场地，养了就是说40多头牛。也20多场地，那一年收入多些呀？年收入里外里算下来的话，就是平平常常能整个30个吧。平平常常你整个30个。哎呀，30。有的时候分年头分年头不好的话，这玩意儿就保本。行，去年这家种地的可那啥，完然后那个啥，我想问一下他大哥，
你对女方这块有没有啥要求的？这块儿的我就踏实稳定过日子，别有坏心眼就行。别有坏心眼最主要的找是别跑。别还不能跑了，不能拉帮。那你要再找一个的话，还有要孩子打算不？看情况呗。这大哥挺实诚，这小伙儿。完然后那个啥，我想问一下大哥，你父母身体都健康不？咋样啊？身体还中吧，反正就是咋说，也不能说是特别的好，有点小问题。啊，那都是地里活还能帮衬不？你用不上他们，全机械化了。你到那块儿说的没人工活了。行，可以。那个你有啥平常有啥不良嗜好没？啥算不良嗜好？就抽了喝了，跟那囤的那个半大小的啥的，就是那个车了。啊，这那吃喝很正常，那没事溜达也有。吃喝不喝大酒，耍不耍大钱？啊，那喝的话喝大酒，但不耍大钱。不耍大钱是吧？行，挺好。彩礼3金不也能接受吗？那这话说的，但人要咱得给呀。行，可以，他俩合适，一儿一女。那他俩都带现成，一丫一小。完那个啥，大哥，我问一下子，你这块你身体不都挺好的吗？我身体挺好的，干活啥的都没问题。行，这小伙也挺差那家伙们，那农村20来场地养40来头牛的那家伙似的。这个姐们儿，你看你相中没呀？条件指定是不错，小地主。挺好的，小伙瞅着干净利整的啊。是你这一听这30来万，你都得挺好，闭眼睛都挺好。相中了。挺好，挺好。相中了，你就别把你那个目标整得很明确啊，就是直奔钱儿，行不？行，你得把握住这老爷们儿，你得把握住他的心，就啥都是你的了。了解了解呀，他。了解啊，了解是吧？这小伙真的我都相中了，家人们，这白瞎这小伙了，好像。你等会儿先相中，你说你的那这直播间人多，你可我先来啊。可你先来，关键是前提你是不是那样的呀？你这来一大闭嘴，你张嘴要个，哎呀，那不能，我跟你我这指定不能要的多。那你看咱就是都是那个什么二手的，咱也别像人家夹的，就从那什么性格爱好开始了解了，是不是？咱就来点干的，那啥。那个我就觉得的话，到你这去的吧，你3金彩礼啥的，就是包括就是这些什么，你就给我大包，给我12个得了，你也不用多给我。这东西讲话，咱都二手的意思就得了，行不行？我跟你说，这二手的话，现在也都是这个行情。我跟你说的话，你看我这一块你奔我来的，我也值这个价。多少？12个 W。12个就全下了呗。对120斤要12万块钱，我给你算一下，你多少钱一斤啊，家人们的？刚才还有一个老铁说我说话难听呢，你说你照不照我那话来？12万是吧？对，1200010，1000块钱块钱一斤。这你有点去皮1000块钱一斤。没事，我要是这2天吃胖2斤的话，我也不管你要了啊。你是黄金呐？那你看你不跟我论斤来的吗？我就是这不行，我觉得的话，那二手的咱咋的，带个闺女呢？行个三角楼的也行啊，你顺杆就爬，顺杆就上啊你能，我就给你一回机会，我别给你机会你不中用，你能相不能相，我再留你跟小哥唠一会儿，不能相的话，是我跟小哥相也好啊，还是说底下女嘉宾跟他相也好啊，指定是轮不到你。这轮得着你这骚逼的呢？刚才你他妈上来，你说哎呀给点就行，意思就拉倒。完你张嘴你舔大逼脸，你要他妈12万块钱呢？那你这么的吧，女嘉宾，咱怎么说呢？来这不我也是真诚的，瞅你挺好的，你就实打灰的，到底能多少？你就2万块钱，就大包。你别去他妈仗着这小伙他妈条件好，你这家伙可劲儿往死要。干2万行。多少？2啥玩意儿？2万吗？我说的是2万块钱大包这逼活没个干家的呢。你这帮玩意儿，这皇上整这么大呢得呀？2万块钱大包，彩礼3金全包含了，你同意了？对呀，那人好就行呗一涵呐，你咋没沉住气呢？我感觉给他12000很好干。我挺长时间我也没播了，我不知道啥行情了，大哥呀。没事，多的8000算啥？算我的，没事。
别的不要了吧？啊，我没啥别的太要求了。我跟你说哈，你那啥，这是二号小哥的话，这没领过证也算头婚了，是不是？你再给我拿个出业费啊，给我拿10个 W。你这个你不用着急给我，就咱俩就是那个结婚头一宿，你这边你给我就行。我要跟你说，你这个票子你必须得给啊。等会儿，咱咋说？刚才这个2个给你的，转身又要10个，里外里还是12个。你这玩意你玩儿挺花呀，要不是岁数大心眼多，我才这么个了，你还是要那个12个？什么出业费说那么好听，那不就彩礼没他妈捞着，你在这边刺挠你难受吗？还往出掏，还往出要啊！我那么惯你脾气呢？我有是有这么，别说20个、20个、30个我也掏得起，那是你这样能拿得了的吗？为啥我来这找你这2手老娘们儿？说不定咱不一图便宜，二图你稳稳当当跟我过日子，好好的，瞅你那处你让我这一做一拐吧，怎么这10个要完是不是还有别的啊？不是你这老爷们儿哈，我还没说啥呢，你说你这话就搁家的那啥，那我怪不得的话，你说你没领证的话，那老婆就跟人家跑了。我跟你说，你这一辈子也吃不上4个菜的，俺说的戴帽也得戴绿色的，那啥玩意儿？咱说的那不得说了吗？重金娶妻，重金娶妻，对不对？我都没管要多多。再说的话，我不是看你的话，这是之前的话没领过本儿，我才管你要这个的。要别人的话，我还不要这个呢，对不对？你这还给你这上纲上线，你还拿不上了啊？哎呀，那我这怎么的？我还蝎子粑粑，我独一份呗，我还跟荣耀呗，我还跟光荣呗，还以女为荣呗，是不是？你瞅你长得出那块儿的话，你把那美颜关了，那脸上褶子比我腚沟都深。瞅你这一疙瘩吧，我这么说，撅个屁一屁眼子搁这叭叭叭叭叭。你好，我的天呐！哎你这辈子我跟你说的话，那可能都那个找不着老娘们，不行的话，你买2两猪肉得了啊！这你还上这直播间来干啥？那咋的？你娶个媳妇，你想分别不拿呀？等，就我买2两猪肉，我也不玩乎你呀。说句不好听，我12万我干点啥不好啊？瞧你这话说的，就这么说吧，我这是不找，我就找着吧。12万的话，我够找到我没了都快。那可不，找一位小姐翻着玩都够玩的了，这样呗。你不赖用我大哥说，你几手逼的不是你几手帮你不到吗？啊？我几手咋的呀？我2手的呀！啊！你2手舔个大芝麻脸，你可鸡巴敢要了，真的，你不5手帮了吗？你都属于还他妈这，那我那些我没领证啊，还要10万块钱出业钱，我的妈呀！你拿你那子宫当故宫卖来了啊？柬埔寨是他妈面店渣，你他妈可倒好，你这逼是他妈面渣呀你！就白给都不玩呢，你知道不啊？这长啥德行啊你自己呀、带个他妈翻车轱辘炮，戴个老破逼帽子上我这装纯来了，装大姑娘上轿你头一回来了你是那样的吗你呢？你整个翻逼浪翘的造型，你就不是啥好逼，你就别说别的了，家人们呢，我一点我都不想骂你，家人们呢。就你们这帮，就社会就因为有你们这帮臭波一不死，这不死绝，这社会都他妈没好着呢。就咱俩都女人，真的，你说你就卡不当有那2片肉的话，你说你也啥也没有的玩意儿，那玩意儿都是一样的话，你为啥非得多啥呢？你还得管你要10万块钱出夜钱，你是来相亲来了，还是找老爷们儿给你那啥来了？咋的？这老爷们不行的话，你再给我找是不是？那直播间里的话，那俺说的好几千人，那都是奔我来的。这个不行，我再给我换下一个。哎呀，这个不行，还给你找你老虎到上树，你虎逼朝天的，真的，自己家坟都哭不过来了，还他妈哭乱死岗呢。还这个不行，还再给你找一个，拿人心比自心，你都奢望有一个好的爱情，有一个老爷们宠你、爱你、呵护你，你们这帮逼配吗？哎，等会儿，一喊我说他一句，那个大芝麻脸比我家那52阴大锅都大，你好意思舔个大脸搁这块说？我要是你真的找个地方，我早就钻进去了，是不是啊？怎么的？你卖垮，你还卖出荣耀、卖出光荣来了啊？你快闭嘴吧，我都没愿意刮了你。你在这个地方咋的？哪个那裤门没拴的话，给你放出来了，你搁那扒拉扒拉的啊！我跟你看聊会儿，你看待着去吧。不知道自己几点还上这直播间来找个对象。你自己我跟你说那样的话能不能找对？就我搭理你，跟你俩在这拉个，你还当你是盘菜了啊？他还装逼打褶的，这家似的。同样是老爷们，给上班这姐们都急翻翻了，我能给你香啊？怎么又干上来个汤圆呢？啊？这家伙似的，跟元秀今天过上了，家人们呢，今天不清明节吗？你整点烧纸也行啊，家人们呢。那你不是上班这个姐们，你是奔着2号大哥来的啊？对呀，一涵，我这汤圆跟他那不一样，我比他强，我这不。这是他的汤圆烂心的，你这汤圆烂不烂心的？啊，我这是花生仁好。你不露馅儿吧？
我不露馅。等会儿你第六眼，等会儿瞅你露馅的。你多大？你多大岁数啊，姐们儿36了。36岁，他34岁，大你2岁行不？小伙儿啊，大哥。行，女大3的到报金大2岁，大报金鸡，报金鸡。36岁，身高多些呀？身高1.64米的个头，体重多些？体重120， 120斤。家哪嘎达的？家黑龙江大庆的。黑龙江大庆的，市里的。啊，你该编的呢？该编的。做啥工作的？啊，我自己开个小店，卖点化妆品，美甲美睫，反正啥都卖。是啥都卖？是卖啥呀？就是啥挣钱卖啥，啥挣票子卖啥，反正倒腾点。那真的挣钱。挣票子就行，挣钱就行。养汉呢也呀？那不养啊，养那玩意儿干啥呀？那能挣怎么2个钱啊？不养汉是吧？啊，现在养汉也不挣啥钱了。那个啥，我问一下他那个离婚的啊，离的。咋离的婚呢？摔离的。什么离的？摔离的。摔离的啊？你前夫哥是摔炮的，摔离的，怎么能摔离的呢？什么叫摔离的呀？就给你讲一下啊，一涵，就刚开始他说我完犊子，做饭也不好吃，啥都不会，完了说我什么摔跤也不会，跳舞也不会，啥都不会。后来我生气了，我连摔他3月，他不干了，给我送回来了。摔谁呀？摔我前夫啊。摔。摔是啥意思呀？家人们呢？啊？摔跤的？那就那双人跤，一涵。啊，因为这个离的婚，那就是对，这是啥离婚原因呢？家人们呢？那离婚几年了？离婚4年了。离婚4年，谁先不乐意的？他先不乐意的，趁我摔太狠了啊，他不干了，跟你过了呗？那就不过了。你是摔人那蓝仙子上了，这估计是背不住，给人摔急眼了，家人们呢？那你那个，我想问一下，那离婚这几年处没处过呀？那你说30多岁一涵，我说不处，你能信吗？我也不想撒那谎，处了。处几个？处仨。处仨都处了？啊，都处了。处仨。那个单身多长时间？单身7个月了。7个来月没处呗？那没有处啥啊？那有孩子没？处就跟你前夫哥处没处出孩子来？处出来一个。男孩女孩？女孩。几岁了？10岁了。他带个小姑娘，10岁了。10岁女宝孩子也都啥都明白了，同意你找后爹不？同意，天天劝我。后爸这块接受了是吧？把那个给前夫哥摔不好使了。现在我不知道好不好使啊，反正我摔完我就走了。摔完就走了，你说多狠家人们呢？那个啥，那个接受试婚不？那摔试试呗。你看你老摔人家干啥呀？我都害怕你再给人敲喽。你现在是个美甲美睫，之前是干啥的？什么行业呀？啊，之前那活行，之前那个我就白天不干，晚上干，我天天出去拨了一个1块，我拨了200多回家。拨了谁呀？拨了人啊。怎么拨了啊？就是1块钱一下。你是养汉老婆不呀？你看你又说那话，一涵，那玩意儿明明上来说人不露馅，你这抠谁能不露馅啊？那你看你就奔着露馅去的，我发现你这也不是啥好元宵啊，家人们呢？啊，你之前就是当小姐姐的啊？我还当啥？我之前我给夜市卖烤肠的，扒开一个烤的1块钱一串呗。行，那我问一下那姐妹，你现在有啥不良嗜好啊？不良嗜好有。但是，我就晚上睡觉的时候吧，我睡不实，我不叼点啥我就不得劲儿，完了叼点啥能睡着。这个真的去了个孙悟空，又他妈来一个猴，家人们呢？你猜你3斤要多些呀？打算呢？那玩意儿要能咋的？人行就行呗，跟钱过一辈子呀。
你就这个说的是人话。那我问你吧，姐们儿，你对另一半有啥要求的？有劲儿，就别的啥的条件呢？看不看重？啥条件都行，体格子行就行。体格子行就行是吧？你这个身体状况怎么样？我这行，你看，身体状况都行是吧？你也是人大派的。不是那一涵，你咬牙干啥呀？我瞅你脸白的花的，我就感觉是瘆人家们呢。那你那个这真白呢咋？我问你呢，姐妹儿，你还能生育不？那你瞧不起谁呢？那玩意儿啥生一个俩都能生，只要老爷们儿行我就行。不是锁带没带上？之前带过，但丢了，完丢了又带了，完现在能拿下去。之前带过，完丢了，现在又带着呢。就是找老爷们儿，人家要有心情，处的各方面都挺好的话，能摘呗。那玩意儿到那不就丢了去吗？我摘到时候要不要钱呢？那玩意儿咋得10块8块的吧？摘圈呢？不是，不要那个啥，别的钱就行。你多长时间？就是你跟这个4平这小伙，你俩今天了解成功了，牵手成功了的话，你多长时间能见面啊？差不多半夜就能到那儿。不是今天相亲，半夜就见面呗，面基呗。那对，抓紧。着急了吧？妈呀，那谁不着急？你就说那玩意儿，说你饱汉不知饿汉饥。这心情那么挺迫切呀，家人们呢？那你现在那你那个啥，他那个带个大小的能接受了吗？哎呀，只要他来就带谁的都行，不带前妻就行。他带他自己带谁都行，不带前妻就行。这家伙这还着急，太着急，急用人啊，家人们呢这是。那你那个啥，我想问你的姐妹，你父母跟你一对生活的吗？跟我一个小区。跟你一个小区，身体不都也健康吗？那都挺好的，都好。你这10岁女宝跟你呢？但在我父母家住。在你父母家住可以。那个个人的卫生情况怎么样？嘎嘎干净，嘎嘎一个月洗一回。勒他不？那个不勒他呀，一个月洗一回还勒他吗？一涵一个月大洗呀？从头到脚跟儿，旮旯胡同犄角旮旯，上上下下左左右右都全套的，那家一洗我得秃了1个多小时。那不生蛆了吗？不是，那这么洗还能生蛆吗？你是铝粪蛋的表面光，你都是卡不当喷香水的货呀！我品了。那就是现在不是现在气温啥的都热了，东北这气温都回升10来度、20来度了，你也1个月一洗啊？那我不的呀，我干净人啊，我小洗我这一天我洗4、5回，我用我就洗，我用我就洗，这个干净。那整个浪呢？整个浪的看心情呗，那心情那小洗一天洗4、5回的话，估计也是味儿成大了你呀。1个月才洗着，你家没有澡堂的呀？俺家有啊。那你就出了呗，平常的。我不出来不了一涵。你没手啊？不是，我一出来我就上劲儿，我就不愿捅过他。哎呦我的妈！大哥，你领走吧。咋的了？大哥，你给他领走吧。你这不是说着走过孙悟空又来猴吗？你这孽障你整不了，给我都整脑硬了，家人们呢，我这得亏中午没吃饭呢。我这受不了，拉倒吧，拉倒吧。你也接受不了这埋汰的啊？我还挺忙的，你不信你给我放下去吧？我这不是我正经挺恶心的，我中午吃碎猪肉片差点没反应来。不是大哥，你就是了解呗，改呗，大哥。他走吧，一涵，4号你好。我可拉倒吧。